有人卖有线电视，是你家报修啊？怎么回事啊？这个吧，那个老电视吧不行了，10多年了。换个新的。我就换了这个吧，它是这了，谁也整不明白，收不来信号。电视这都插着呢。这都是插的不对，还是咋的？找了好几个人也整不明白。那你把电视拿着吧。对呀，这插的都没问题。是哪家的没安上吧？都安上了，电视调错了吧？来，赶快给我。他这个是。这啥小米的？啊，我就说的，我说它是小米盒子的那用的是不？不是，它也能看电视。你看没？看以后啊，直接播。把他给他妈拿来了。怎么打出来呢？我弄一下，好像他说没连上。他这个看我这东西不用联网，智能卡错误，智能卡错误，查反了，没动静呢。查反了。检测，这不来了吗？那个遥控呢？这怎么还一张呢？哪来这么多东西啊？不是，现在是我这是我孙子拿回来的，就问我看我能用上不？他上回拿过电视，完了也是坏了，完了说的那没有修的架子。不是，我说那这卡搁哪儿来的？这卡也是我孙子拿回来的。啥地方的？啊，不是这嘎达的，谁知道了？那你这遥控用哪个的？这遥控也是我孙子拿的。那你的呢？啊？那你的呢？我的就这一个呀。不对，你没换电视之前，你不有一个调台那个？这个吧？哪个？遥控器，原先的遥控器呢？你用的是哪个？原先遥控器拿去了，完了他又拿回来。随便一个得了。哎，对了，你给我对一下。等会儿我得看看。这遥控器我也不会使唤呢。对，找个电池。用哪个？随便用一个，随便挑一个。随便哪个都行，能使唤就行。不好使啊，随便挑一个。这电池有电没电呢？这也不好使，这灯也不亮啊。这电池是不是没电呢？还有电池没？没有了，那我去买去。那你先等会儿，先等会儿。我去买去，去买去。是不是电池的？关键是现在啊，这电池是鼓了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那你就买一个电池吧。这个电池还超适。没有别的电池了啊？没有别的了。别买错了。对，小的。7号。拿着。7号，买个南孚的，别那个不经用。好了。这个不是他原先，他不取消一个吗？他以前是几台电视啊？2个。以前2台电视啊？可能这个是取消。那他还应该有个盒子。盒子都给你拿过去了。那盒子拿回去，他就应该拿回去。那他可能是就光拿一个，还是怎的不知道？还是他孙子拿了过来。我叫他查，我找人查一下，我看看他是咋回事。啊，还有费没？等到全中国都成了日本人的天下。啊，那行了。再临时抱佛脚就来不及了。行了。是于洪的不？太糊街的。啊？太糊街的。太糊街弄于洪的。啊，对。这卡已经作废了，16年就没废了，啥用没有了。老太太可能给他拿来了，他就拿来也没有。那这卡里头没废，他只要里头没废，那就是张废卡了。
他原先那电视你知道犯啥毛病了吗？就声音不大，他乐意听那家伙，你敲门都听不着那种。太正常了，我昨天维修那个老爷子，就这么电视正常这么放，就这大声的话，他一点听不着。他也一样。就这大声，他告诉我，这怎么干不准关声呢？他看哈，我告诉你，你敲门，听不着。跟没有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有一回他家屋跑水，他都跑外头。我3房都得敲了能有7、8分钟，甚至我都要上脚，给我手腿都疼。我还搁屋里躺着呢。还看电视呢，嗷的那样。这老太太多大岁数了？将近80了。啊。这身体挺好。哎，岁数大了，都爱耳背。就是平时他们看电视声太大。那这到时候晚上这要邻居啥的，能听着不？他在这屋啊，他把门关上。他家老头活着的时候啊，他在那屋睡，我也有这么个电视。他耳朵有点不太好使，我隔一壁墙还隔一个棍儿。我得上北屋睡觉。搁那屋睡着。搁那屋没法睡，他看电视吧，实际他睡着了。1点半2点的电视还打着。我还那么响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没招了。他说的。咱家老头说怎么样分居？我说可不是啊，不行了，这没法睡觉，我天天像跟虎似的，你知道吗？你这冬天还行，你夏天窗户一开那。冬天不行。就隔一壁墙老响，因为他电视就在那嘎达，你知道吗？老岁数大了，耳背这玩意儿整不了。你像我给用户维修也是，有不少就是你这边说，我这边说话，他那边听不着，要么听不清，一个劲儿打岔，哎呀。这嗓子来够呛，完事那老太太还没听明。不是，你就给他整着人他就完事儿了呗，你还跟他说什么呢？不是，老太太有时候没事就摁错，没事就摁错。你要我要不跟他说吧，过两天他又摁错了。你说我也不能老来给他修啊。给他写上怎么摁。白扯，人家老头老太太眼睛也不好使，看不着都。这个没有用了，他没有钱。对，那是你儿子的卡，没啥用了啊。是，这不是就不要就扔了。这也不好使啊，那这遥控不好使啊。那你那遥控给谁了？像我儿子连那个旧电视，他一准他都拿走了。谁知道？遥控跟电视也拿走了。完了，他那个啥，他又拿了2个，他这是我孙子扔下的。这个还行，勉强能用。好使，你看，人家明白的，药到病除，到这来了马上就好使。行了，我看看能不能给你对上吧。这玩意儿能对上的，我就给你对上；对不上呢，我就没办法了，你就得用俩了。对上你就用俩，有一个就光开关就行。行。你说麻烦不麻烦？你说还整2个遥控器？哎呀，天！开关那就扔那，你不用放床上不就完了吗？有的时候他用，哎，行。对上了。对上了。老太太，这个遥控呢就不用了啊。哎，好了，那太谢谢了。对，这个电池你摘出来完事儿收起来吧。这还有电呢？有电呢，它这个遥控还能用呢。完事儿这个遥控收起来收好啊。哎，好了。别整没了，以后兴许能用着它呢。哎，好了。以后就搁这个开关，以前是搁这个开关吗？搁这个摁一下子。这不打着了吗？着了就等着。就我一个人家，没这个电视，连个说话都没有，就全是他活着呢。这老寡妇一个，耳朵还聋。那个吧，你看放最大的量，完我还寻思，我让你们听听，是我耳朵越来越聋了呀，还是电视有毛病了？行了，完事儿这个正常调台跟以前都一样啊。台都是一样的。对，完事儿关电视还搁这个，但你这关电视吧，摁一下呢，它就得等一会儿。要是再摁一下呢，就直接关了啊。好。不要说以前电视摁一下就关，它这个是摁一下等一会儿，或者是再摁一下。告诉的这明白。行，自己打着吧，看看吧。摁一下就行，你用不着摁住了。还得等一会儿。对，你别摁住，摁起没完，过一会儿，那你这边电视可能没等开的，你又给关了。那以后我要换盒的行不？换什么盒？那叫什么盒来着？换小米盒子。小米盒子。要我说你那就没有关系了。对，要我说就是小米盒子跟我是没关。
就那种。我这电视换能行不？行，但我劝你别动。不换呢？对，年轻人随便换，愿意咋换咋换。你岁数大的，你调不好。你就是你像你搁网上买那种网络盒的，你调不好，还没人给你修，你得说得找邻居。哎。那好了，行了，没别的事了吧？没别的事了。那行，那我就走了啊。那太谢谢了。行了，大爷的天哪！行了。哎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老太太呀，岁数大了，都有耳聋耳背的毛病，记性不好，咋整啊？没法。哎呀，这刚才没听说吗？这会儿看电视，邻居那边都吵的都不行，没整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